将12年前台湾灯会龙年主灯龙翔霞蔚精心改造，透过特殊灯光投射，让巨龙再现。园区内还有各种恐龙，有恐龙蛋、旋转木马以及咖啡杯等游乐设施，适合亲子互动游玩。巨龙再现哈啊，呈现给啊所有全国的好朋友啊。今年整个园区的设计完全不一样啊，里面有一个啊旋转一个咖啡杯啊。梦咖啡杯，还有一个木马，配合龙年，主办单位也特别制作龙造型的小提灯，颜色有蓝色也有红色。彰化县政府也加码将龙灯公园加入打卡点，民众只要在八卦山、西周公园以及龙灯公园打卡，就有机会抽到最夯的多多龙小提灯。白天赏花，晚上看灯，你再找个时间来园林打卡，一样我们都有机会抽我们的山西，还有我们的这个多多龙哈。2024园林灯会暨元宵节活动将在2月8号正式点灯，活动一直到3月3号，再次唤醒民众对于龙灯的专属回忆。新唐人亚太电视叶习宏，台湾彰化采访报道。